来，我们来看这道题。首先，我们先构建出来一个循环单链表，然后我们在这上面进行一些标注，将题中所给的条件标上来。首先，它说这是一个队列，队列的长度是 n，也就是说，我循环单链表是用来表示队列的。那么，我的循环单链表的长度是不是就是 n 呀？然后，这里是我们单链表的一个表尾，同时它说这是它的对头。那么，从这个条件我们分析一下，如果单链表的表尾是对头的话，那单链表的表头是不是就是对尾啊？如果这一步没听懂的话，那么我问你，你的长度刚好是 n，你是用这个循环单链表来表示对的。如果你的表头和表尾不是它的对头和对尾的话，它告诉你这里是对头了，难道这里是对尾吗？是不是不合逻辑啊？如果说不知道一些规定规则的话，你就可以用这种简单的逻辑来分析一下，肯定不会是这个作为一个关键节点，对吧？所以说一定是这里是一个对尾的，实际上这是一个类似于规定一样的东西，就是这么表示的时候是这样表示。那我们现在来看，他说只设了一个头指针，也就是说你这个循环单链表，你只有一个这里的地址，也就是你任何时候你想跳到别的地方，你只能跳到这里。然后题目中他所问的是一个进对操作的时间复杂度，那么我们这里是对头，对吧？你作为一个队列来说，你是不是对尾入，也就是这边入队，然后在这边出队呀？那么你想要进队，你是不是在队尾这边入队呀？你想要入队，你是不是实际上就是在这个循环单链表之中加上你的那个节点，然后使之构成为一个新的完整的链表，它就实现了一个入队的操作呀？那实际上这一步是不是就转化成了在循环单链表的表头要插入元素呀？也就是说，你要将你新入队的元素放在这里，然后把这个指针修改到指向它，这是不是实际上就是一个入队的操作呀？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在这个过程需要做一些什么。首先，你想要入队，是不是首先将你的这个新的节点指向你本来的那个队尾呀？那么这个节点的地址是不是就是我们之前存的那个头指针呀？我们直接就有它的地址，直接这里就能直接指向。那么第二步操作，你想要让它继续完成一个循环单链表的特性，你是不是要将这个指针修改呀？那么它是谁的指针呀？它是不是这个对头的指针呀？也就是这个循环单链表的一个表尾的指针。那你是不是首先要便利单链表，便利到表尾，然后再修改它的指针，修改到指向它，然后你就完成了一个入队的操作呀。所以说，你必须要进行一步便利，也就是说，从你的头指针一步一步往下走，直到走到你的对头，也就是你的链表表尾，然后修改这个链表表尾的指针，从而进行一个完整的循环单链表的插入的操作。那么，你一直往后便利，便利了多少次呀？是不是便利了 n 减一次，也就是大 O n 呀？时间复杂度，那是不是就是 A 选项呀？